今生遇见，是前世修行五百年的缘分，但是苦于缘分太浅，无法做夫妻，只有眼睛睁看着爱情溜走，心痛不已。来生遇见是为今生许愿，因为今生欠下了情债，来生必须偿还。如果今生无缘夫妻，那么来生比翼双飞，爱是因果循环，遇见的人注定要重逢。真爱一个人不是凑合拥有，更不是强求，真正的爱是顺其自然在一起，是一次遇见，一辈子牵手同行。可是多少爱情和愿望背道而驰，遇见的时候一见如故，相见恨晚，但是多少爱情败给了生活，无奈放手，唯有思念天长地久，三生三世不分离。今生遇见的爱情但无缘夫妻，其实是告诉你，那个他是来生还要遇见，今生无缘做夫妻，那么我对你承诺，今生遇见做知己，来生牵手做夫妻。即便来生很遥远，但我们总算还有希望，我们都珍惜缘分，不让缘分从指缝溜走。来生我的红尘渡口等你，请你务必要来，那时候我做公主，你做驸马，有一个青梅一个竹马，那时候一个未娶一个未嫁，一见钟情。余生我将用所有的时间修行，换取来生的相遇。余生我们灵魂相伴，心有灵犀，无话不说。余生就是最绝情的忘情水，也无法让我忘记你。余生我们不能朝夕相处，但有爱就在我的心上一辈子。我相信爱一个人有多深，来生相遇的机会就有多大。我相信思念一个人太久，注定要重逢。今生不见，来生见，今生我们有缘遇见，但无缘牵手，来生我们有情牵手，就是一辈子不松手。来生我们谈一场永不分手的恋爱，守一段不离不弃的情。来生我在今生遇见你的地方等你，你来或者不来，我都一直等你。你爱或者不爱，我都一直爱你。你来我信，你不来我认命。请你和春天的风一起来，让我们相遇在春天的花海，不负今生的修行，不负来生的等待。一个未娶一个未嫁，一个有心一个有情。关注我的文字，走进你的心灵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